位好，刚吃完拉面。各位好，我们是碗熊哥。等一下我们要来玩的是这个欧贝利斯克的新技能，对，王者之一欧贝利斯克在我们的最新改版的版本里面，这个技能有把它调整变得比较强，对，原本是要五回合，那我们来看一下，因为它的文字还没有变动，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边有写，直接让你高潮，它是会把它变成第三回合后就可以直接使用，对，但是它的限制是它会多加，你必须盘子中要放有三只白龙你才可以使用，那这个对我们其实影响不大，因为我们玩青眼白龙基本上本来就会放白龙嘛，对，好，所以就变成第三回合后我们就可以把场上的青眼白龙当做三只祭品做解放，对，那我想说要玩就玩硬一点的，那因为既然你的白龙要解放，那解放之前先用爆裂疾风弹炸爆他老木，那爆裂疾风弹炸完之后是没办法进行攻击的，青眼白龙没办法攻击，那我们就把它升级召唤欧贝利斯克，直接四千拳头直接灌过去，死。好，那其他的组法就跟白龙是差不多的，对，所以基本上就是苍野银龙和这个青眼精灵龙，然后其他就是放还有红龙战车，其他就放阿巴超亮，然后白龙的牌就是太古白石，然后贤士我只有两张啦，然后调和宝牌跟一些可以丢的后台，然后就直接给他爽一波。好，我们来看回放吧，等一下就可以来看地板抽牌欧贝利斯克。哦，那时候我还有放白骨公主，因为我原本是想说先扣对方攻击力，再用巨神兵一拳打过去，对，后来觉得好像效用没那么好。来，我们一个青之眼的贤士直接检索太古的白石，然后盖了一张因果切断，准备切断他老木，那因为巨神兵有指定抗性，所以还蛮好用的。好，那打过来吃我阴切，那阴切完之后从牌组特殊召唤白鳞龙，那因为它很有可能是盖导航，所以我必须把它除外。好，那我们直接同调召唤青眼精灵龙打过去。好，对方直接命抽，不过没有关系，干嘛的又是这个黑之魔导阵，好，盖爆，好，打过去，来，对方发动魔术师导航，我们，他等一下指定我们的时候，我们直接二速变成苍眼银龙，好，应该没事，好，那苍眼银龙等一下会复活墓地的，有白龙吗？没有白龙，干，笑死。好，那因为我们现在有指定抗性，所以他没办法，魔导阵没办法指定我们。好，那复活墓地的白鳞龙来除外他的魔导阵。不是，我是除外另外一张。好，把白龙捡回来之后，直接再同调一次，直接跳红龙战车。死！我等一下还不用巨神兵把他碾爆。好，白龙来了，等一下就可以碾爆他了。哇，虚空的黑魔术师，来，先吃我一个爆裂疾风弹。死！来吃我爆裂疾风弹吧你。好，直接，这不是怪兽，是神！哦，我两发爆裂疾风，哎，好硬哦！スタートはない。神だ。オベリスクの巨神兵。地板抽牌。死！来吃我巨神兵大拳棒。来，我们再看下一场。
好，这场打尤贝尔。哦，哎，真的是尤贝尔，哎，笑死！哦，那时候还用白骨公主，我操，白骨公主其实还不错用了。好，来，对方一个奈弗蒂斯祈祷者，来直接下一个奈弗蒂斯的。好，尤贝尔跳出来，那等一下利用错过发动时机把他炸爆，然后再用我们的巨神兵碾爆他，再亲自演习是解锁太古白石。好，奈弗蒂斯的轮回，他要跳蓝凤凰了。哦，来了来了来了，蓝凤凰。不过没有关系，来先扣攻。好，等他发动效果的时候，这时候再发闪电爆裂，他就会错过发动时机。好，准备弄爆他，来跳我们的白龙，来发动我们的技能，王的记忆，欧贝利斯克。我还不把你碾爆，地板抽牌。吃我大棒棒！来，我们再看下一场。他整个这个技能变得是好使用很多，但是因为白龙还是要搭配进化后的最强之龙才是比较强的，所以我个人觉得就是玩个魂而已啦。好，我们一样亲自演习是检索太古白石，然后调和宝牌抽两张。好，盖。好，白龙跳出来。哦，这个是演武天机。哦，打的是岩心哦，哇操！那小心呢？好。拉了炎武的玉冲封我的后台，好，盖了一张，这张天书可以直接在他召唤一次，那我们把它炸掉。好，等一下，直接，这不是怪兽，是神。好，一个毁灭的爆裂疾风弹，因为巨神兵有指定抗性，所以你只要熬过这一关后，你基本上就是直接4000打过去。贝利斯克的侥幸嘿，来最后一拳打过去。哦，这个动画很帅耶！来，我们去看下一场。来，最后一场海马打海马，我要用巨神兵完结你。好，一个调和宝闸。哇哦，我们的亚白龙先出来。好，那谁先电青眼精灵龙，谁先赢？青眼精灵龙超猛。好，那后台有阴切，然后白龙在场上了，等一下就可以直接用王的记忆欧贝利斯克了。好，来，对方青眼显示，刚好攻击力是零，准备被我碾爆。好，来，发动王的记忆欧贝利斯克，出来吧，这不是怪兽，是神。
好，有指定抗性，你搞不死我。来，因果切断。来，我们亲眼见玲珑二速跑掉。然后对方好像发动神射吧，我记得。好，不过没有关系，我们继续直接碾他。在巨神兵的最后四千大拳头之下，我要来去吃拉面了。